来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，端正归仪，静以修身。于汤罪己，绝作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还罪，微软显化。修身阐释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勿单改，勿有恶心。在任人道，纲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民得风。曾执三行，克足悌己。黄香准亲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情。故足生顺，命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归类。老少皆能采衣于亲。家有不老，福利为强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贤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背。兄有弟恭，今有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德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夺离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灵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挥是吉星。夫和互顺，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必恭，不骄寡信。有朋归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则明辨，清流离世。志同道合，艳丽道红。今人城中，国有真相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精诚一心。德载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勿污德品。准歌待旦，精进不懈。换言直谏，常有未争。古时今时，古业今业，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鼎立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变，烈火
心，天地平学，千古常在。心夺为尔，万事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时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成。孟子信善，事端之花。心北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理。书无困苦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足数变。饮水吞占卜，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急功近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自觉参天，反将洪宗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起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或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以数，独忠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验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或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书信，无廉诗词。无信勿威，无耻斯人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隐则混，无度则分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厉。丝毫不薄，拈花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。速读八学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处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实练观心。忠义相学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坚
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，存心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变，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恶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，古某真经前诵致辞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亲哉勿乎，时刻守，一刻再刻三刻，四刻五刻，六刻七刻，八刻九刻，十刻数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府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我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赤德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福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花显神通。舍起照起遮日夜，佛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世亲之恶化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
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尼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黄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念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颗手，1颗再颗3颗4颗颗6颗7颗8颗9颗10颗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洪清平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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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还有领任、副领任组长、副组长以及线上各位浅显大德，感恩。那或许今天呢就带读到这里，感恩点传师慈悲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们，各位浅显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了。